哎，吴佳，你看一下，他说有个洞封一下，这全是洞啊，这板子是咋封啊？他说柱子这儿是这儿一个洞啊，到底是哪个洞啊？这板都没封的，就这样了。这个板3块大板，中间的这一块还好说，这折边太窄了，根本都盖不到这个墙啊！这个墙这么宽，这折边这么短，这怎么盖得到这个墙啊？这3块板是不是这里的？是不是可以裁掉？不然这折边这么小，怎么盖得到？排队打饭，你老弟花钱真厉害呀！1个月5000生活费还不够花，还要借钱。天好冷啊！看这是我的保暖设备，还可以吧？大厅在东大厅，这是老田，在切铝扣板，我也在切板，我是准备切这一块板。现在外面还在下着雨，不知道我能不能拍到。下雨干活。开始加班干活了。今天天有点冷，外边下雪了，但是雪马上就要化了，所以做了一个保暖的，看保暖吗？然后今天是包这个窗户，这个窗户这里没有报那个塑料，自己裁一点板子，这个板子自己裁一点，自己补一下，准备用这个木塞卡到这里，算一个固定点吧，然后打上胶以后用螺丝钉把那个板子固定上去。OK， 这就是我干活的想法。哎，吴佳，你看看这个房管是不是不用了？有一个床套2米多的没有弄长的，我叫他给接了啊，不用了，我叫他给接补床套了。就这个房管。